我们正在讲这个体育精神，包括武术武士。今天我们为什么跪在这里？不是讲武士道精神，我们不学他们，他们是从我们这儿学过去的。要说日本，他这个武士道精神还是给我们现当代人有一个很好的解释。因为我们不管怎么样都是很缺乏这方面，但是他们过度了。日本如果用一个比喻来说，象征着这种樱花与刺刀的文化，看上去很柔美，女性男性很刚，他们过度了，他们这不行就剖腹。中国人不行想办法撤退，不叫撤退叫转进，转个方向再来。你看中国足球就知道，不行不认输，同样是不认输。日本人剖腹，头上挂一个东方必胜，那不胜就很丢面了，没办法就剖腹。中国人东方不败，你不败就好了嘛，打不过我不打是吧，你下棋好下得好我不下，那就不会输了。司马懿跟诸葛亮打仗，诸葛亮真是神人也，闭门不出，你诸葛亮拿着他没办法，你送女人衣服我就穿了，给大家穿着看了，一打就输嘛，那就不能打。中国很讲究这个计谋。那我们跪在这儿也不是给大家拜年啊，有点晚了。因为讲武术要同时也要先讲文。如果把武比作阴，那文就是阳。那把武比作阳，文就是阴。这一阴一阳我们都要有，不能缺。所以自古为什么都强调一个文武双全。我们练武术的时候，动的前提下先要静下来。其实我们这节课比较简单，就是说前面穿黄裤子的那节课已经讲过静坐了，那我们为什么又要讲跪着的静坐？因为自古中国这个跪，上至高堂，下至平民百姓，你看日本学的就很好，包括韩国、朝鲜，他们有的也是榻榻米，就这么一跪，都是在唐朝啊等等，就都学过去的。那个时候，中国古人自古都讲究这个跪，这个是礼仪的一种表现，同时它也是对身体的一个自我修养。对身体是非常好，那当然你要坐直了，这个手我们现在已经结印了，不管是哪一种印，其实佛的空印也可以，道的这个子午印也可以，我们前面课去翻啊，只是这个坐变成了跪，因为这个才是正理。前面说那个就是盘腿这样坐，那是胡人，就是北方胡人，他们这个腿长，就像好像西方那个，就不能下跪，不是说他们多尊贵，他们腿直，就是梆梆硬，就好像缺了个膝盖一样，就说他们不能下跪。那坐姿同样别的没有区别，就是手势什么大家。就坐直这样静下来这就可以了，然后就自然，还是看前面的课啊。那么跪的同时呢，这个两脚是并拢的，还有一种是点起双脚的，就这个双脚这样点起来，脚趾落下去。我们下节课再说吧，说不完了。